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许。那我们今天先用这个阿克雅队，哦，就是智障女神来打这个红心的炼狱级。那这关卡因为很对魔族以外的很不友善哈，所以我们要怎么打嘞？首先我们先留一下新珠。然后第二关的话就靠雪女，靠雪女一张卡。石化珠的话就是用这个87%减伤去撑哦。好，这边稍微洗一下技能哈。那这边的话就是固定消七康，固定七 C。这边的话可以开露西哈。下一关的话就是不能手消火珠，然后又这边的话就是直接开那个御剑，或者是开雪女都可以哦，直接把这个火珠转掉。这边的话我打算直接开雪女，这样子，然后直接做一个这个，全体的攻击哈。你下一关的话，它会一直复活，复活三次这样，然后会有燃烧，会越来越多这样。最后一条血的时候呢，我们再开一个爆发，这样，开这个二消哈。我这样就打死了。接下来王冠的话是新珠拼图盾，我们直接开雪女啊，他会先消除负面消除效那个附加状态哈，我们直接开雪女，然后再开露西。这样子。接下来第二条血的话就是减伤30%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这边的话就开个这个，然后开个这个，
它可以排出哈，这样子应该是不需要开龙科就可以过了。对，好，阿克雅就这样打，主要就是关键角色就是雪女，那最后一关就随便打了，那就是阿克雅的临时通关方式。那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右下角按个喜欢，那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